长期咳嗽总不好，牛奶奶今天教你2招科学应对。第一过敏性咳嗽春季频繁，由于昼夜温差比较大，再加上花粉柳絮飘散，易通过呼吸道引发咳嗽，咳嗽呈阵发性，尤其是夜里或者清晨加重，严重的晚上都难以入睡。中医讲久咳先伤肺，对于长期性咳嗽一定要重视起来。经中医辩证后呢，可以使用虫草川贝膏来调理，里面配有发酵虫草菌粉，能滋阴润肺、止咳平喘，搭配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治久咳的同时又能补肺治养结合。第二呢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很多人吃药也不管用，去医院检查血常规、肺 CT， 这时候建议做个肺功能支气管的激发实验。如果确诊了，建议遵医嘱进行雾化吸入治疗。你们都清楚了吗？